这么新的车，8000块钱都没人敢要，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来啊，看好了，车主跟我说，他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每次去加油站加油只敢加半箱油，只要把这个油箱给它一加满，车子就会打不着火。你看啊，我现在试一下。好，你看这个油表刚加满的油了啊，来，3、2、1，打火。看到没有？的确打不着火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这个毛病已经出现了2、3个月了。车主在外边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前后花了2、3千块钱，问题没解决。然后车主通过私信找到我的时候跟我说，这一次要是我过来还搞不定的话，就把这台车8000块钱给他处理了。今天咱就看看到底能不能在这儿就帮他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车子打不着火啊，一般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电路还有气路。油路、电路之前那些修理工该修的都修了，该换的都换了，现在就剩下气路了。那说到气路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有问题，而且是很多修理工都特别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它叫碳罐电磁阀，咱们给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起来特别简单啊，先把这个插头给它拔掉。OK， 再找个工具把这颗螺丝给它拆掉。你看，插进去，逆时针一拧，这就拆松了。这个工具到处都有，5金店也就几毛钱一把。好，你看这螺丝就拆出来了。螺丝拆掉之后就可以给它拿出来了。你看，这就拿出来了。把这个管给它拔掉，轻轻一拔，你看这就掉了。然后顺着这个管捋一下，把这头也给它拔掉。OK， 你看这不就拆出来了吗？它其实就是一个电子阀门，通电之后打开，这2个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这2个管就不通了。我现在怀疑是断电之后它关闭不严漏气了，咱们来试一下。找一杯水，把这个电磁阀的一头放在水里，另一头用嘴吹气，看通不通。看到没有？我还没用力，这就吹通了，果然是它有问题。那既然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啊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你把这个电磁阀给它放在地上敲几下，让里面的阀门回位。这就好比过去你们家电视收不到台，你给它拍2下就能正常收到台了。好，敲完之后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哇，好，看到没有？已经不漏气了。那接下来咱们就给它装回去，看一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装起来特别简单，给它放进去，然后把这个管给它插回去。OK， 把这一头也给它插回去。OK， 也插好了，装回螺丝，最后插回这个插头。OK， 已经装好了。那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，看一下车子能不能打着。一会儿要是问题解决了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，踩刹车挂 P 档，来准备3、2、1，打火，着了！哇，动力很强劲了，走去前面看看。哈哈，搞定了！看到没有？一把着，兄弟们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你们觉得这个问题我收车主多少钱合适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